有没有？哎呀，你妈妈带你到处跑，现在瘦了很多了。你等一下，我上去煮一次肉给你吃啊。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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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。我这不够高，怎么放上来啊？你下来啦！过来。之前好好的，现在都怕人，特别那个小孩瘦了很多。喵，喵，别怕，别怕啊！妈妈别走，妈妈，不要带你的小孩到处跑啦，回来这里吃啦。喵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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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吃吧，来吃吧。我走了，我没空了。慢慢吃啊，回来吃，别怕。